的，它2个版不一样。不要逼我在最快乐的擤鼻涕的时候骂你。干嘛？吃到鼻涕了！就不知道为啥，我今天打了一下午喷嚏了。等会儿宝宝，我打个喷嚏先。我怎么打不出来啊？好烦。对。哎呀，你们2个呢都注意点吧，反正就是，我觉得都要来一遍的，没关系。真的，我也。今天的这个柳絮天就是想打喷嚏，但是现在又打不出。乔姐说有办法，来这样，这个纸顺着它的那个纹啊，这样撕一条之后，捏住一边的头一点点，然后就这样方卷直直的伸进去，慢慢的进去出来，进去出来，进去。猫有迷路吗？你没有看过猫卷迷路吗？就是直。那个圆点，我吓唬你一下就出来了。你根本没吓到我。哎呀，真的这个鼻子也痒，眼睛也痒，耳朵也痒，特别恶心我们的。不舒服。